就是机械系适合的特质吗？我不知道，其实我不太清楚大家有什么我不知道适合这个特质有什么，但我知道我有什么特质，因为其实我在机械系读的也不错。那我觉得我是一个蛮有想象力的人，不是那个幼稚园的想象力，是说我多数的时候会把一些课本的一些理论啊，或者是一些公式，或者是一些故事，把它想象成生活的一些现象。那我自己对算数学是很有成就感的，就是我例如算一个很困难的微积分，我会有一种算完我会有一种哇，这个微积分特别的有成就感，不是快乐，但就是有成就感。然后我喜欢思考的理论，我觉得我会边骑车边想说这个理论到底是对的，它是否有可行性，或者是说我如果打破它会怎样。那可喜经验这边要讲一下比较生活的了，女生很少，真的。接系像我们系上就120个，一般一个年级啊120个人，只有6个女生，这个女生很少。然后要挑战自己，为什么呢？因为毕竟文化它是一个以文为主的，可能在机器上面，同学们之间的一些同才条件会让你可能教授的要求没办法那么高，所以你要不断的 push 自己，要给自己设定一些关卡，然后挑战自己，才能不被淘汰。那资源的利用就接我刚才说的说，其实因为可能同学的想利用资源的同学没那么多。那虽然我们是一个以文为主的学校，但是简单的一个比例就是你4个资源100个人抢，那我们学校可能就是5个资源，可能想利用的只有20个人。就是很少数，所以你反而虽然我们资源少，但反而的我们可以利用到的资源很多。然后上课的态度，这是我自己的感觉啊。我一直都觉得说，学生是消费者，你每次都是缴学费的人呢，为什么你要上课总是要一问到底嘛？老师一定要解答，老师是售后员呢，他可是我们的奴隶。好，那这里觉得我们系上是以能源为强项，刚才说了有3大领域，我觉得我们自己的系上应该是以能源强项吧，我自己觉得。但是然后未来的出路，我讲完了学校，讲完了系上，那我讲一下这个机械系未来的出路，可能大家会很在意这个未来出路到底能干什么。基本上未来出路，读工科的学生，应该说读工业系的学生都得去读研究所，这是一个基本的常识。因为简单来讲，比较现实一面，就是指你看，今天你是学士，你就是当你的一些，你只有你的月薪就33K，这很现实的，就是你的月薪只有33K，你的硕士是40K，然后你有学士只有1年的专题训练，硕士却有3年的专题训练，因为他的接下来2年基本上都是专题训练。那学士毕业就是助理工程，其实助理工程师我简单的形容好了，就是画图小帮手，或者是说高级的技工、高级的技术人员，就是你高职毕业你是技术人员，到了学士毕业你就是一个高级的技术人员。那硕士方面，如果你毕业的话，那你就真的是一个合格的工程师了。这样子大家能了解吗？看你想做没有，所以读研究所是一个蛮基本的。那研究所基本上会去就是训练一些东西。我觉得研究所这个是我自己的感觉，研究所它的选择基本上我觉得3个都要，这3个是研究所它的能力。那我自己觉得说哪一个领域的研究所它所需要的能力可能会比较多一些。我自己是觉得固力组就是简单来讲，这边就是机械设计组的同学们可能分析能力会要强一些。那热流跟能源组，能源科技这边热流会分成热流组跟能源组。那我觉得这边的同学他的逻辑思考能力要比较强一些。那数位机电这边就会分成自控组跟电控组，这边的同学他的手作能力要强那么一些。那其实3个能力都要，但只是我自己的去指标性的定义吧。那就是这边除了读研究所之外，就业方面嘛，就业其实很简单，你基本上你就会投入到就是研究单位，就是政府立案的一些研究单位，或者是私人的研究单位。那毫无疑问，另外就是投身工业界。那研究单位，我这边先从研究单位开始讲。研究单位其实有大家都知道，中央研究院就是政府立案的，就是中央研究院跟工研院。但是我这边一定要强调，工研院跟中研院是不一样的。中研院，工研院我先讲好了。工研院其实它很现实，它就是一直在想着我们技术要开发什么，然后之后把技术转移给一些中小企业，最后带动它的产业去推展。例如我们台湾最著名的一个东西就是半导体，做半导体最著名的公司是什么？是
鸿海不是，是台积电。台积电当年就是工研院开发的一些技术开发，然后之后转移到台积电上面，最后推动产业。那中研院其实大家都知道中研院，可是中研院其实它就是比较科学研究，它偏向科学去研究。那它之间还有一些生物的产业，还有一些社会的人文，它就是有点像是在线国立吧，然后就研究一些科技。好，那讲完。那研究单位其实蛮简单的，那其实业界比较复杂。我讲业界好了，业界简单来讲就分为大企业、小公司。大企业就是鸿海，小公司就是一些西门子啊之类的一些比较小型的企业。那其实这两个差别有什么？就是你到大公司、大企业上班，你就像是到了政府上班，工作稳定、薪水年终，然后你又可以有资源的丰富，你讲话都可以比人家大声。你代表公司去讲话的话，你讲话肯定比人家大声，这就是大企业的特色。但是在小公司呢，你就可以研究各种的，真的是要去学技术，然后一个人当3个人来用，然后相反的，你的就是获得的一些升职会快啊，然后你可以去发展一些你真的就是你有感觉你自己在发展科技，你身为发展科技的一员。但是小公司自然的就没有大公司一些优势，在薪水上面可能就没有一些优势。那毫无疑问，另外一个就是考国考，考国考就是国考有很多的，国考第一个就是国营企业嘛，你考上了你就是去当公务员。那公务员当中，其实公务员不是只是那些盖印章的，那还有一些科技的公务员，例如比较像铁轨啊这些要怎么建，这些就是科技的公务员在做的事。那除此之外，考国考当然还有技师的一些证照。证照基本上你考到证照之后，你的工作基本上都会有，应该说一定有，而且还抢着要。那不好考，但是我这边还是列举给大家听，就是指考机械系，机械系一般跟机械系最相关的就是我把3大领域通通拿出来讲，3大领域分别有什么一些的证照，像我们机械设计，毫无疑问，机械设计如果你去考国考，就是考机械工程技师。那能源科技这边就可以考一些空调啊、冷气啊的冷透空调技师。那数位机电呢这边就可以考一些工业的工程技师。